潮州的喜庆音乐八声贺寿，您是不是感觉到它充分的有这种地方性的味道？谈起潮州的喜庆音乐，就会让人想起潮州有名的大锣鼓跟小锣鼓。潮州的大锣鼓是以大锣鼓结合了吹管乐器的一种合奏形式，演奏的时候情绪饱满，变化多端，非常有气派。大锣鼓最初吸收了政治系的音乐，所以许多著名的乐曲都是戏曲的某一场景或者是短说的故事。而另外一种潮州的小锣鼓呢，则是除了斗锣、曲锣和低音鼓之外，跟大锣鼓的表演形式是相同的。我想接下来就请朋友们欣赏一段潮州的小锣鼓曲，那是大吉大利。刚才我们所听到的这段是潮州的吉庆锣鼓乐大吉大利，您是不是觉得